天气愈来愈热，这两天啊嘛要到30度，冷气阁唔敢开伤冷，因为4月份电费钱要起价。根据经济部提出的方案，平均要起11%，到底要起偌济？下晡电价审议委员会会决定。但是立法院调查已经针对这个代志咧讨论。补贴台电500亿，政府增资台电1000亿，还要涨我们的电价，头牛剥2层皮，为什么不回到核二核三研议嘛？为什么他们这么痛恨呢？只是为一个虚幻的飞核家园，他的神主牌。国民党所说的都把它政治化了。今天就算换了国民党来执政，我相信因为俄乌战争的影响而造成所有原物料的一个状况，这是全世界，不是只有台湾。那我们当时候动涨，那势必现在就要有阶段性的处理。考虑到供电的成本主体700度以下，影响的有1250万户，占用电费的93%，这可能会起5%，一个月电费钱要加纳21元。700度的是加纳7%，1000度以上的加纳10%。那是小店面嘛，分做3级，调整5%到10%。工业的部分，一般产业依照用电成长还是衰退，起7%到14%。那是年用电量5亿度以上的极大用户，代替高铁半导体、甲记忆体有10万间，要起15%。150亿度以上的台积电，起上最是起25%。一定会造成整个民生物价的波动。民进党政府有义务要跟全民说清楚，绿电绿油有家族每一个都赚得饱饱的，我们国家的台电却亏得惨兮兮。他扮演了一个有点像是通膨就是消波块的这样子的角色，能够尽量的减少对于民生，尤其是对民生物价的影响。就算是用2015年当时国民党的能源的结构来看的话，其实恐怕都有一定需要涨幅。经济部讲，那是照方案调整，主体用电一度是2.8元，工业用电是3.85元，嘛是比南韩较俗。台电估计今年亏损是2124亿，起价会当增加580亿的收入，这是真重要。民视新闻台北报道。